种植箱上面种了一盆，所以说这一盆我就把它拔掉不要了，重新栽种过别的菜。空心菜的根系是很旺盛的，不过你保证水培充足的话，它也是长得很漂亮的。另外一盆麦菜和青菜我也把它拔了，把它们的土倒出来晒一晒，这么高温的天气晒一天就够了。把根系和这些老叶全部收集起来，放到堆肥桶里面，放上一把腐熟菌，帮助快速腐熟，然后把叶肥接一接，这2个堆肥桶接出了半桶，暂时用不到的这个液体肥就放到密封存放桶里面存放起来，待需要浇时取出来兑上水浇就可以了。